我叫江宜安，是当朝长公主。父皇为我封号殊慎，望我此生端庄贤惠。我偏偏也志武饶，10岁恃宠生骄，15岁名动京城，20岁垂帘听政，辅佐幼帝。凤履踩过文臣的朝服，朱鞭抽过武将的脸颊。在世人眼中，本公主是那张牙舞爪的老虎，呼风唤雨，胆大包天。就连我的驸马，自小与我青梅竹马的魏首府魏兰亭，也是这般认为。以至于宁臣燕错兵临城下时，他却执起我妹妹的手，待他逃离，要我善后。殿下，燕错如今兵权在手，江山已改，他却指名道姓要与你对峙。你与他素有恩怨，水火不容，躲是躲不过去了。但婉儿她性子娇怯，怕是经不了风吹雨打。臣先护送她回宫，再回来陪你可好？姐姐，让兰亭带我走吧，我好怕呀。婉儿，兰亭，叫得好亲切。可他忘了，我也是内心柔软的女子，并非无所不惧。不对，你为何要逃？燕错可是你二公主的驸马，纵使他出征3年，你们也有夫妻这层身份在，你怕什么？兔崽子，还不快叫爹！爹，老子让你叫你亲爹，你瞎叫什么呢？爹，快救我！这个杀人好凶啊！爹，快救我！这个杀人好凶啊！娘，你再打我了，快救我！醒醒，放开星星！爹娘，你们塞外有个孩子。长公主，你可知江婉心为何不敢见本王？不只因为她与本王是名不副实的夫妻，还因为她给本王送了顶绿帽子。江宜安，你的好驸马与你的妹妹有了个私生子，你却浑然不知。混账东西！本公主此生最憎人背叛，你们究竟是从何时开始的？至亲的背叛，无疑是在往我的心口寸寸剜揉，将人疼得鲜血淋漓。本公主百思不得其解，不知为何向来待我温柔如水的驸马，与扯着我袖子撒娇的二妹妹，会突然变得陌生了。对不起，公主。3年前，长公主新婚夜上未批漕运奏折，便让臣独守空房。臣心灰意冷，独自饮酒，恰恰偶遇同样在新婚夜上独守空房的婉儿。那时她捧着我的脸，说弃见君子，云胡不喜。你们是姐妹，身形容貌都有几分相像。臣误以为她是你，所以我把她睡了。姐姐，你与兰亭3年不曾圆房，你以为她身有隐疾，却不知她的身子早在你们新婚夜上给了我。兰亭享受了我的小鸟依人，面对你这样不知情趣、浑身带刺的女子，自然是起不来。姐姐，兰亭享受了我的小鸟依人，如今她面对你这样不知情趣、浑身带刺的女子，自然是起不来。哼，凭什么我的驸马在新婚之夜丢下我出征，而你却能跟驸马琴瑟和鸣？这一次，你喜欢的男人，我终于抢到手了，你只能玩我剩下的了。姐姐，你别生气，都怪我，都是婉儿不好。长公主，千错万错，都是臣的错，是臣没有守住自己的难得，是臣对不住你。本公主这些年的情景都喂了狗，天杀的玩意儿！魏首府，你引得2位公主为你争风吃醋，你这副小白脸皮囊当真生得物尽其用啊？不如本王让你做个选择，长公主与二公主，你要带谁走？剩下的那位便要落在本王手里，做本王的俘虏，求生不得，求死不能。臣与长公主少时相识相知，婚后相依相守，纵使与婉儿有过露水情缘，决亦不可能背弃长公主。兰亭，燕错是个睚眦必报的权臣，我与你私通，他一定会折磨我到死的，我不能留在他身边呀！爹爹，我要娘亲，星星不能没有娘亲。魏兰亭，你要选他，对吗？你说话！臣不能连累一个孩子失去娘亲，这非君子所为。殿下，对不起，今日忍辱负重，他日。什么为了孩子，都是假话。老子生平最看不惯你这种道貌岸然的狗君子。长公主，
这就是你当年选的男人。如今看来，公主挑男人的眼光真够废的。若是给你换个男人的机会，换男人，燕错定是嘲笑本公主识人不清。如今谁肯要一个亡国公主？而我落在死对头手里，肯定也死相凄惨。本公主宁死不撤，换男人只能下辈子换了。魏兰亭，用不着你选，我江怡安再也不会喜欢你，再也不会要你了。今日是本公主要休夫。修得好，再扇他一巴掌就完美了。燕错，你我做了半辈子的死对头，如今是本公主输了，成王败寇，江山归你，但所有的对错都是我一人造成，还请善待我的皇帝，他是无辜的，这条命本公主赔你。公主，江怡安，你化作万千流星，穿入了我的梦境，轻轻拥抱我哭泣，手机化为滴。长公主轰了！自从本公主在死对头燕错面前自刎后，许是怨念深重，就成了个飘荡世间的孤魂。本以为我会是世人唾骂的亡国公主，谁知却处处听得有人传颂本公主的功绩，百姓纷纷为我哀悼送行。咦，本公主的葬礼竟办得如此隆重，没想到这最后的体面是与我那水火不容的死对头给的，更没想到本公主以为的乱臣贼子，竟摇身一变成了辅佐幼帝护佑江山的摄政王。与之相比，虎视眈眈的却是我那薄情寡义的前夫哥与叔二妹，欲踹我的皇帝下马，用他们的私生子为新的幼帝。小不点儿，长公主临了竟然将你托付给本王，本王只好勉为其难帮你镇守江山。小孩子就是招人烦，他死前最惦记的人竟然是你。待你成年，老子可就撂挑子不干了。摄政王叔叔，是你凶我皇姐，害得我皇姐自刎。等我能提得动刀，我就砍了你。好，你皇姐没白疼你，本王等你。反正本王也不想活了。本公主死后的第7日，燕错打着清君侧的旗号，将江心婉和魏兰亭在朝中的势力连根拔起，还令他们跪在我的灵堂前忏悔。唉，真晦气，我都怕他们脏了我的轮回路。然而下一刻，他一剑给了魏兰亭透心凉，再来一剑。夫君，你不能杀我，我可以做姐姐的替身。你再叫本王夫君，老子拔了你的舌头！一个有名无实的玩意儿，也配在他灵堂前矫揉造作？本公主虑你是有错，但若非你大婚之夜抛下我出征，我何至于找别的男人消遣？再者，你3年都在驰骋沙场，让我守活寡。如今你回来了，我们就好好过日子吧。江婉心，谁要跟一朵白莲过日子？若非先帝赐婚，本王这辈子都不会上公主。不想上公主？你是不想当我的驸马吧？你想当的是江怡安的驸马，你心里早就对他……废话真多。黄泉路上这封休书烧给你了。公主，本王杀了这2个狼心狗肺的东西，祭奠你，你可喜欢？宾馆藏身，千年不复。公主的胭脂还是那么娇艳，可惜，公主，你可真是个讨厌鬼。燕错看本公主的眼神越来越不对劲了，难道死对头疯了，还疯得不轻？不然如今妥妥的偏执病娇是谁啊？我叫江怡安，本是当朝长公主，一朝死在死对头面前自刎后，成了个孤魂野鬼，还只能跟在死对头身边晃悠，不能离他10寸之远，否则就会疼得撕心裂肺。造孽呀！燕错，本公主死了你都不放过我啊！燕错，你别脱衣服啊！男女授受不亲。对啊，本公主现在是魂，她不能看见我。好漂亮的腹肌，摸起来手感一定很好吧？就是她身上怎么这么多疤？啊，等等，鬼也能流鼻血啊？这不科学啊！不过，牡丹花下死，做鬼也风流，特别是卡死对头的油。
燕错平日里你桀骜不驯，比本公主还嚣张，如今还不是被本公主看光了？完了，他是在盯着本公主吗？怎么感觉他好像能看见本公主在非礼他？完了，他是在盯着本公主吗？怎么感觉他好像能看见本公主在非礼他？本王果然是失心疯了，怎会将一阵冷风当做了他？殿下，本王拿狗男女的人头祭你了，还会将你的皇帝抚养长大，你的遗愿本王都会完成，剩下的本王还能为你做什么？你送给本王的这些疤都在提醒本王不该对你心软。明明你派人刺杀本王，置本王于死地数次，本王每次从鬼门关回来都想报复你，可是回京见到你的时候却心疼你的众叛亲离，只愿你对本王不屑一顾。为什么你从不肯多看本王一眼，哪怕一眼，本王就这般惹你恨之入骨？刺杀？本公主何时干过这等偷鸡摸狗的行径？虽然你脾气大招人烦，比我还拽，但我也没想要你的命，反倒是你经常找刺客夜闯本宫的寝宫，将本公主吓得吃不下饭，瘦了3斤。不对，莫非燕错也没想找刺客暗杀我，是有人动了手脚？本公主跟燕错其实也没那么水火不容。哎，皇姐，你可算来了。姐夫他最近在朝中屡受针对，只因他堂堂首辅，义无反顾地站在你这边，所以就被人盯上了。你看那下手的人多黑心啊，竟将姐夫套麻袋打了一顿。姐夫是文臣，又无人保护。护法，为殿下甘受皮肉之苦。岂有此理！有什么冲本公主来？为何要为难我这柔柔的小娇夫？魏郎，你放心，这是本公主羽翼卫的令牌，如今听你差遣，断不会再让你挨揍了去。干！想起来了，又他妈是你们！2朵白莲花，让本公主受尽委屈，背尽黑锅。若有下辈子，本公主要将你们清蒸爆炒，油炸一条龙。后来春去秋来，光阴如梭，本公主跟在燕错身边整整10年，她身上再隐晦亲密的地方，我都看了个遍。从一开始的好色垂涎，到现在的看破红尘。毕竟纵使燕错生的俊美非凡，看了10年都要10年之痒了。偶尔我会以为他能看见我，那双深邃的眸仿佛能洞察一切，其实不然，只是他的失心疯犯了。这几年他的病情在外人看来也是越来越显著，总对着空气自言自语，唯独不忘的是每晚给我的牌位上香。唉，也不知道本公主这当鬼的日子什么时候是个头啊！本公主死后的第10年，皇帝江衍在燕错的抚养下长大成人，也从奶胖的小崽子成了权倾朝野的帝王。性子倒是没被那冷面阎罗影响，依然还是那般少年心性。可以说，燕错将我的弟弟保护得很好。所谓日久见人心，皇帝既知燕错秉承了我的遗愿，所作所为皆是为他好，也慢慢放下戒心。说到底，当年之事追溯根源，迫害本公主的人不是燕错，而是那已经坟头草3丈高的魏兰亭与江心婉。如今良辰吉日，皇帝迎娶皇后，满朝文武皆来庆贺，也包括燕错。承蒙摄政王多年教养，朕如今才能平安成人，执掌江山。今日是朕与皇后的大喜之日，还请摄政王坐高堂，喝敬茶。君若不弃，愿拜为义父，给你养老送终。谁想当你爹啊？本王明明想当你姐夫，不提吧。如今你成家立业，这枚兵符便算作本王赠你的新婚贺礼。从今往后，本王不再摄政，江山社稷你可要守住了。燕错叔叔，你要去哪儿？我呀，从今往后我也只是燕错，是当年春风得意马蹄疾，一日看遍长安花的燕错。不敢不放不悔过，不疯不活成我，你却非懒若佛陀，都不怜我。我知你眸中万语，为何偏不肯说？亦或是看我掉落，才算你解脱？人在人破人燥热，人爱人恨是我，牵引过化身般若，你才记我。尘世总无月末世事心事而不得，不知是固执怕听你未在意过。后来3个月间，我以亡魂之身
目睹燕错仗剑驰骋，游历四方。他于洛阳赶集，见红尘繁华；于扬州泛舟，见烟雨朦胧；于大漠穿梭，见落日余晖。恍惚之中，当年那个英姿勃发的燕错，似乎再度映入眼帘。回想幼时，我与燕错同拜入国子监。我是金尊玉贵的小公主，她是祖上显赫的小王爷。我看不惯她这个小祖宗比本公主还拽得不可一世，她则觉得我在摆公主架子，到我连旁的女子半分温柔都没有。咱俩就像京中最骄傲的两朵奇葩，见面就掐，气场不合，惹得夫子让咱俩罚跪在孔子像前。殿下这样嚣张跋扈，全天下有哪个二郎受得了？尤其是你那个小竹马，怕是压力山大吧？哼，彼此，本公主的竹马哥哥可不像你，心胸狭窄，睚眦必报。瞧见没？本公主膝上戴的可是她特地给我做的软膝啊！你没有吧？这软膝上写了魏兰亭的名字吗？你就这么确定是你那心心念念的小竹马送的？有些人看着白，馅儿黑，可偏生殿下爱吃黑芝麻汤圆。不是他还能有谁？本公主是看你嫉妒我有人宠，嫉妒使人面目全非哦。小爷才不稀罕。本公主与燕错究竟是何时起，从冷嘲热讽的冤家，慢慢成了那水火不容的宿敌？大概是从13年前，春风拂面，桃花盛开的季节，父王的一纸赐婚诏书，悄然拉开了我们之间的鸿沟。安儿，你身为我朝公主，小事上你可以任性而为，但大事上休要妄加智慧。年轻权贵之中，文有魏兰亭，温润如玉；武有燕错，却狼子野心。魏兰亭方是配得上你的君子，而婉儿心思细腻，定能降住那燕错。故今日朕要将魏兰亭指给你，将燕错指给婉儿。儿臣接旨。提及婚事，我想到的并非是与我青梅竹马的魏兰亭，而是那总是惹我心烦意乱的狼崽子燕错。可帝王威严，我想公主失意，就没有权利去决定自己的婚嫁，只得接受命运的安排。良辰吉日，10里红妆，我与淑妹同日出嫁，2顶花轿仿佛通往了不同的人生。而我与燕错，终是如天上的参商2星，渐行渐远，南辕北辙。直至最后听闻他大婚之夜，决心出征，再不回京。哎，小哥，别着急走，这大漠景色一绝，尤其是深夜时，那一轮明月澄澈如湖，美轮美奂呐。我自有心中月在追逐，可我惹了那月亮生气，以至于他如今都不肯出来见我。我以为燕错真要做那闲云野鹤的甩手掌柜，可到了我的忌日，他又回到了我的灵堂前。殿下，我没有疯，你一直在我身边，对吗？我以为燕错真要做那闲云野鹤的甩手掌柜，可他周游山海不过3月，又回到了我的灵堂前。殿下，我没有疯，你一直在我身边，对吗？燕错，起初我以为你是心有不甘，遗愿未了，才会执念成魂，徘徊不去。可如今我终于明白了，原来是我自己的执念太深，始终不愿接受你已离世的事实，才让你的灵魂无法轮回转世。是我将你囚禁在这尘世之间。这10年间，我紧随他左右，却从未见他打开过那个尘封已久的木箱。而此刻，他却掀开箱盖，露出里面密密麻麻的信物，每一件都承载着他对我的关注，如同无声的言语，诉说着他未曾说的深情。凤朝3年腊月初7，撕掉边军，铲除加害长公主的政体。凤朝5年正月16，截获长公主寝宫内的毒药汤渣。凤朝7年3月初9，原来燕错一直在默默保护我。怎么还有嫁衣？当年我听闻先帝欲为我赐婚，心中喜不自胜。可原来新娘不是你，这身嫁衣终是不见天日。世人都说我燕错狼子野心，却不知我最大的野心是你。不敢阻放不悔过，不风不火成我，你却飞兰若佛陀，都不恋我。我知你眸中万语，为何偏不肯说？亦或是看我掉落，才算你解脱？
无数个日夜，我都在后悔。殿下生性骄傲，如果我当时不说那些伤人的气话，如果我没有一意孤行逼魏兰亭做选择，你自刎的结局是不是还有转圜的余地？我情愿你恨我、骂我、打我，说我是个疯子，我也不愿意看见你躺在冰棺里，成了死气沉沉的傀儡。不，燕错，我不怪你，你我只是立场不同。我自觉是亡国公主，又遭至亲背叛，怎能苟且偷生？倒不如以死明志，全了身后面。我这辈子误把忠臣当逆贼，这才一步错步步错，落得满盘皆输的下场。若有来世，我不要再做被奸人蒙蔽双眼的长公主，而是做那天上自由自在的云朵。殿下，如今我已将你的遗愿完成，也带你看遍天下山水，是时候要将你归还给这片天地。少时，我私自藏下了你及笄时的这位发簪，当年你以剑自刎，今日我以这簪还你，将这条命也赔给你。只是可惜这辈子我还有最大的一个遗憾，那就是我从未亲口告诉你我喜欢你，从很早的时候开始。情深一眼刻在心间，为你纵身一跃，昙花一现，情愿深陷，此生不负成全，留住你最后一瞥，又何惧轮回中思念。燕错，不要，不要！遥远。燕错，你个大傻子，本公主才不要你把命赔给我。燕错，公主您喊错了，您的驸马是魏兰亭，不是燕小王爷。来，奴婢给您上妆，让您成为全京城最美的新娘。粉绛烟唇，峨眉桃腮，驸马见了定会满心欢喜。什么？心中的我怎么如此年轻，像是17、18岁的模样？公主得快些了，可别误了上花轿的时辰。我会疼了？难道我活过来了？燕错也不会死了。我死后的第10年，燕错悲痛欲绝，自刎于我的棺前，与我合葬。而今我竟奇迹般的重生了，回到了与庶妹同日出嫁的时候。本公主能够重来一世，就绝不会再让悲剧重演。既然前世庶妹与魏兰亭狼狈为奸，珠胎暗结，那么这辈子我就成全你们。我要精心设计一场上错花轿嫁对郎的戏码。只要生米煮成熟饭，纵使是御赐的婚照，这场亲事也非换不可。皇姐，父王怎能如此偏心，让我嫁给冷面阎罗，你却嫁给如玉君子？听说燕错性子张扬，是个魂不吝的小祖宗，我若是嫁过去，哪里还有好日子过？妹妹不满，那姐姐就将这门亲事换给你如何？你又有什么办法？人都要上花轿了。从今往后，那龙潭虎穴你替我闯，那冷心驸马你替我嫁。愿你们百年好合，即便是死，也要死在一块儿。后来世人只知这一日两位公主同日出嫁，可那送亲队伍竟走错了路，稀里糊涂的将新娘送错了宅邸。江心婉，本王即日出征，你最好有自知之明。本王这辈子死都不会看你一眼。记住，我不是你的驸马，你也不是我的王妃。按照我朝律法，3年分居默认合理。你好啊，那本公主这3年总算可以见不到你这狼崽子了，落得个清净。你若死在外头，遗产可都是我的了，本公主可不会客气。怎么是你，殿下？怎么是你？本公主突然想起，若要找个夫婿暖榻，定要找个气血火旺的火炉子才好。这练武之人呢，身强力壮，8块腹肌，最合本公主的心意。所以
找你来了。喏，小新郎，先开衣服，让本公主验验货。江一安，你在戏弄本王，昨日还对本王恶语相向，今日就转了个性。魏哥哥，今晚不知花轿为何会将我送来魏府，但兴许是缘分使然，上策花轿嫁对郎。魏哥哥，娶妻当娶贤，今晚向来贤良淑德，断不会像我黄姐那样如狼似虎。你与我才是绝配。还请公主自重，臣此生唯愿与淑慎公主长相厮守。来人，将德阳公主塞回花轿，臣即刻前往北渊王府，纠正这错乱的姻缘。小王爷，淑慎公主，首府大人亲临，说是要将新娘换回来。哼，殿下，不管你有什么阴谋诡计，你既进了本王的王府，就休想再出去嫁给别的男人。臣与淑慎公主乃是遵父母之命、媒妁之言，明媒正娶之夫妻。今朝新娘不慎上错花轿，还请小王爷将臣的新娘归还于臣。哦，首府大人竟亲自上门索要新娘，燕错，你是让还是不让呢？江一安平日里不是一口一个哥哥叫的那般亲热，今日这么反常，莫非他们闹了别扭？他拿本王来做挡箭牌，哼，哪怕是做戏气的，将本王当做挡箭牌又如何？本王乐意。首府大人，过了今晚，谁是谁的夫，谁是谁的妻还不一定。你既来搅扰本王的新婚夜，那想来是欲听非靡之音，那就让你在门外听个够。你，殿下，你是不是被这逆臣挟持了？公主想不想气气外面那个家伙？若是想，不妨配合本王，叫出些声来。小王爷，你怎能如此不堪一击？不过念及你是初次，本公主便原谅你了。江一安，你在败坏本王名声，你不试试，你怎知本王厉不厉害？是你要本公主教的吗？公主，如今你的小竹马可被气走了，戏演够了吗？戏？谁说是戏了？本公主可从未说过要放过你。你以为今晚你能逃出我的手掌心吗？江一安，你从本王身上下去，本王要出去练剑，你想碰本王，那是另外的价钱。不解风情的狼崽子，装什么矜持？前世还嚷着要对本公主强取豪夺，这一世倒是还没经过残酷的打磨，像个纯情崽儿。那欺负她就更有趣了。你真是无法无天了，本王为何浑身着火似的？燕错，本公主唇上的春风香好闻。江一安，你真当本王情色好奇？公主玉骨冰肌，只需轻轻吻上，就如红梅烙印，当真漂亮。可是娇花易碎，是你引火上身，再无回头。不知公主这一支桃药可爱？原来20岁会的贪婪，亲爱你忘记不可爱。堂堂人间再不同，酒醒翻了一团，间会百转。哎呀，小王爷呢？说好的大婚之日连夜出征，从此断情绝爱，咋就不来了？嘿，自古英雄难过美人关，小王爷这是被美娇娘绊住脚，真像预警啊！小王爷一晚上生龙活虎打了3次水，这新婚燕尔的可真激烈呀！依我看，传闻小王爷与淑慎公主是那冷嘲热讽的冤家，这一招上错花轿嫁错郎，不就在新婚夜上卯足了劲，要将对方折磨惨吗？这做不成神仙眷侣，做个掐架怨偶也是可以的。全京城都知道本公主与庶妹新婚夜换了亲事，事关皇室颜面，父皇无可奈何，只好认下这2桩错嫁的婚姻。而魏兰亭一夜未眠，又折返回王府面前守着，她的脸色苍白，面容憔悴，颇有几分痴情郎的做派。所谓烈女也怕缠郎，公主背着竹马郎君这么一哭一闹，若是心软，会不会翻脸不认人，白费了我们昨晚的夫妻恩情？哦，你怕本公主不要你了？本公主的驸马莫要患得患失，你呀，可比她强多了。
殿下，你终于肯见臣了。是臣哪里做错了，惹你生气了？你为何要悔婚，改嫁给那个狼子野心的燕错？你心中定然是不情不愿的，对吗？魏兰亭，你觉得谁敢动本公主的姻缘？不过是忽然发现本公主不想要你了。殿下，究竟为何你不嫁臣，却偏嫁他？你与燕错不是扬言无事，则老死不相往来吗？传闻都是假的，本公主与燕错是打情骂俏，床头打架床尾和。你呀，才是本公主拿来气燕错的挡箭牌。回去吧，魏首府。殿下，臣想不明白。滚开！如今本王才是公主的驸马，你只能靠边站，懂？对了，公主，本王怎么不记得跟你的感情这么好了？打情骂俏，哦，感情啊，一日夫妻百日恩，总会好的。一日不行，多来几日，晚上榻上等你。话都这么说了，就算小娘子晚上要给本王喂蜈蚣，挖本王的心肝，谋杀亲夫，本王也认了。至于他那该死的小猪马，反正老子现在是正宫，谁敢跟老子抢媳妇儿，宰了他！皇姐，你身上怎么这么多红印子？是不是那个大坏蛋打你？这几日折腾的太厉害，应该擦点珍珠粉遮着的。皇姐没事，瑶儿别担心。你讨厌燕错人尽皆知，父皇又重病在身，没有多少活命的日子了。你肯定是为了给我铺路才以身入局，联姻牵制他这个大坏蛋。世人都不知，只有皇帝我是贴心的小棉袄，最懂你的良苦用心。那个本公主当年真的那么讨厌他？是啊是啊，你说嫁鸡嫁狗都不嫁他，他也说娶鸭娶猫都不娶你。皇姐放心，皇姐为我付出了那么多，死对头你都肯嫁。等皇帝提他动刀了，我杀他满门，拿他的人头给你当板凳，为你出气。这台词好熟悉。雅儿莫闹，他是你真姐夫，是你皇姐要长相厮守的驸马。不好了，公主，驸马爷本去军营练兵，可这路上却遭人埋伏刺杀，受了点……什么？贝马，本公主要去军营。奴婢还没说完呢，驸马爷只是受了点擦伤，再晚些可能就要止血痊愈了。带下去，查清楚。三脚猫功夫，就这还当刺客？本王一只手都能拧了你们脑袋。小王爷，书圣公主来探望你了，她看着甚是心急如焚呐。什么？本王忽然浑身不适啊！好重的血腥气，糟了，燕错一定受了很重很重的伤。哎呀，疼死本王了啊！本王是不是要死了？燕错，你没事吧？大夫怎么说？只要能治，什么名贵的药材，本公主都为你寻来。难得见公主关心本王，救命良药由自己公主闻声软语，本王唯有一个遗愿。遗愿是什么？本王死之前，公主能不能亲我一下？其实呢，幸好这件刺的偏离了心口7、8、9寸，要不然就见不到本王。燕错，你个混蛋！乖宝，对不起，别哭了，别哭了。哎呀，都是我不好。燕错，你个混蛋！若你真死了，这一回可还会有奇迹的重生？那时候你于我而言就是遥不可及的梦了。对不起，都是我的错，乖宝别哭了，我不该吓你的。没事了，都是我混蛋，都是我混账，我臭不要脸，我怎么能惹这么漂亮小媳妇儿为我担惊受怕呢？对不起燕错，本公主警告你，你现在有我了，你不能再像以前那样拿自己的命当儿戏，要惜着点，知不知道？你若不爱惜自己，我才不会为你这亡夫守寡，正好披着凤冠霞帔嫁给别的郎君。要不然找回竹马哥哥也不错，至少他知道怎么疼人。你是本王的人，不准想着改嫁之事。他有本王厉害吗？有本王会疼你吗？
小王爷这是何必呢？惹哭了媳妇儿，还不得要自己哄？这一场踏尽山水，数多少离合圆缺，停在他肩头若蝴蝶起歇。回禀小王爷，刺客所属查到了，是奉魏首府之命。看来宦清之事惹怒了魏兰亭，这么快就开始暴露自己的势力了。前世世人皆以为他忠肝义胆，殊不知他背着我早就结党营私。再过不久，父皇病逝，我就会扶持幼帝，垂帘听政。届时，本公主就罢了他的官职，以儆效尤。就知道魏兰亭那个小白脸贼心不死，还不是想扬了老子的骨灰，他在连与魏青青，好趁虚而入与殿下二婚。没门儿！老子绝不容他继续肖像我家小娘子。魏首府这般在佛祖面前诵经祈福，是心里有鬼才装模作样吗？本官不过是觉得自己近来诸事不顺，方来辟邪，这不就招来了小王爷这尊邪神？巧了，本王这尊邪神觉得近来自己诸事太顺，便来还愿，任你心怀鬼胎，本王照样春风得意。阿弥陀佛，两位施主，佛门净地，不得喧哗。此香名为一前尘，是缘是劫，何因何果？你们寻求的答案，皆藏在你们心中。怎么可能？前世我怎会背弃公主？就知道燕错一大早瞒着本公主出门，是为了寻魏兰亭晦气。她这样的小祖宗无法无天惯了，哪里忍得下魏兰亭三番四次的下黑手？不仅在朝堂上与魏兰亭针锋相对，屡屡弹劾，还打探她的行踪，时不时套她一顿麻袋。如今还特地给她添堵，到人家跟前耀武扬威，能怎么着？自家的夫君宠着呗。燕错，怎么是你？公主，你这些天疏远臣，是不是因为前世你重生了？可前世是前世，今生是今生，今生的魏兰亭对你一心一意，你怎么能因为还没有发生过的事情就谴责臣？你化作了渐流星，传入了我的痕迹，轻轻拥抱我哭泣，数几换泪滴。看来你是恢复了前世的记忆，但魏兰亭，无论前世今生，你如今暗中圈养势力，将来想要取代我是真，今日种下了因，那凄惨的将来便是果。本公主与你已无话可说，你我之间回不去了。燕错，走，我们回家。燕错，为何心情低落？莫非是吃了飞醋？吃了，这心里原先酸酸的，可是见到殿下就甜甜的。谁叫本王那么好哄呢？你撒谎，你还是有些不对劲。你双眼分明红了，你想哭。你放心，燕错，本公主不会离开你的。我对她无情，我喜欢的人是你。本公主这辈子只要你。燕月有阴晴圆缺，这一世终于轮到我们圆满了，幸好我们没有再错过。这一场踏尽山水，数多少离合圆缺，停在他肩头若蝴蝶起歇。他越过刀光剑影的重叠，只为拂去我发间落雪。不久后，父王驾崩，我亦如前世那般辅佐幼帝，垂帘听政。朝中若有不尊者，则带有我的驸马燕错杀鸡儆猴。本王便是长公主手里最锋利的剑，谁与长公主过不去，杀无赦。正所谓新官上任三把火，本公主这第一把火烧的便是魏兰亭，将她勾结党羽的罪证公诸于世，罢免了她的官职，还将她满门流放到了边陲之地，一辈子做那任人打骂的矿奴，永远无法回京。而本公主的庶妹作为魏兰亭的家眷，自然一同被治罪，从千金之躯沦为罪女之身，一朝荣耀，一朝卑微，到了将来也只是一对怨偶。
余生会在生不如死的折磨中郁郁而亡。黄姐救我！我不要被流放！你不是最疼我了，什么东西都会送给我吗？本公主自小怜惜你，处处让你，却不知你也心怀鬼胎，早在暗处做了不少手脚。如今落得这般下场，也是咎由自取。尘埃落定，此间事了，往昔云烟如梦，我与燕错终可白首不分离。燕错，从今日起，你可就得戒荤吃素了。为什么？好公主，好乖宝，好安儿，我是犯了什么错了吗？你要怪就怪肚子里的孩子，是他说了算，不是本公主哦。孩子，本王要当爹了！本王要当爹了！轻点儿，混蛋！哎呀，说好的辅佐幼帝呢？抛下几个还没断奶的崽子让朕养，自己倒是去游山玩水度蜜月了。朕也还只是个孩子呀，难不成上辈子欠你们的不成？好了好了，别哭了，舅舅给你们喂奶啊，乖。哎，小哥，别着急走，这大漠景色一绝，尤其是夜深时那一轮明月澄澈如湖，美轮美奂呐。他们怎么知道我要说啥呢？不必了，我身边如今已经有了最美的月亮，这一回他没有生我的气。这一程踏尽山水，数多小离和圆缺，停在他肩头若蝴蝶起歇。他越过刀光剑影的重叠，只为拂去我发间落雪。